Đấy, sáng ừ, gì xấu. Nói giúp việc con gió đó. Cháu khen cháu. Nhìn khen cháu. Giống.等等，我就想要再推一根进去，可能像这样。不然我放旁边一点，我把靠旁边一点给你一个空间。可是也，哦好，可以，就是我就因为这样不会很明显。你后面这个距离其实就可以，我就可以塞进去。或者我撞到食物其实也没关系。可是我觉得要靠近一点比较好看，就是要能越靠没关系，你就放正中间啦。那我待会就随便乱的。你放这一颗我也不知道，好没关系，你就在正常放一次。好嘞，三二一，走。所以正常是不会用手压的，对不对？就是把它这样子压一下，都其实都可以，看个人习惯。只是如果我用，好，没关系，我压一下。我们在一个都是圆的状态，好，我们再重放一次，然后 OK， 我们就把全部都压扁，就可以选择这样。好，准备哦，来三二一，走。再一个好了，好了，三二一，走。想要在我们的节奏，或者是你这一颗已经是有点像放到一半了。哦，然后我就放那个。就我们两个就是这整个时间太冗长了。好，就是这个已经是放着，那我就这样，然后就手拿起来整给你。就你对，你其实可以手已经这样，然后只是把它拿起来，就是让有点调个位置，然后就可以换下一颗。对。等一下，我看一下，看一下位置。好，来哦，三二一，走。好。好，可以。好，那我们就全部压扁。这两个大锤，拿这一根，那这一个就好了，因为压扁还要时间，就是圆的放上去压扁这样。你说我直接放圆的三个，就是直接放圆的，过来是。对啊。嗯。
然后压下去就是压一次，好，就马上就赶快起来这样。好来哦，三二一，走。嗯，好，我们看看。嗯，我们。我想要压的时候，我镜头在这边，所以你可能手抬高一点，让我镜头可以伸过去，对对对。好，再一个，来三二一，走。看一下，可以啊，可以啊，漂亮，好，然后我们下一个，我看看十六、十七、十八，好，接下来就是饼干了，就是已经烤完出来了。对，两片，然后起线。对，两片，两片。这样好，上面还有肉松饼干吗？没有，上次有过。哈哈哈。在哪里？会看得出来吗？我放一片，然后我挤花生酱，会有人注意到这一片没有肉松吗？不会，不会啊。等一下，我想一下，等一下，等一下。Pull out slow。嗯，我们可以再试一个拉出来的吗？可以啊。对啊，太快收了。因为想法是，就是这边拉出来，然后可以，就是有一个，就是多一个机会可以就是拉出来，然后跟待会可能拍最后产品盒子的时候也可以拉出来，就变成烤，然后就直接变礼盒，对啊。来了。